希望可以升到一个满意的大学。毕业之前学校还卡了我一下，要其他别想了，我想变得比较富有。对于我来说是两个字，希望。这两年大家的生活都很不容易，但我觉得还是要充满希望，去迎接未来的日子。哦，还算悠闲，在这里边还是相对来说还是自由吧，也不用太忙。我觉得是乱吧，就是感觉治安越来越不好，有时候出门都感觉不安全，希望这方面可以更加改善吧。我觉得2023年就一个感觉，贵，感觉买什么都很贵，因为我们还是学生，就感觉这方面的压力会比较大一些。我2023年可能最想说的就是一个词，是跌宕起伏吧，因为我今年刚毕业了，我在毕业之前我找到了一份工作，所以说但中间出了很多意外，因为在毕业之前学校卡了我一下，但最终呢还是顺利拿到毕业证，然后也有工作了，相当于说对于未来还是有点期望。总结用学生，因为我上学，所以2023年上学挺忙的。Well, athletic, 就是怎么说呢？这一年压力特别大，然后之后，也是第一次来加拿大，然后就不是特别的心情，就不是特别美丽。我觉得是 Phoenix, 就是因为就是其实今年也有一些比较遗憾的事，然后也有一些挫折，但是就是还是希望就能像凤凰一样可以浴火重生，去继续努力，然后好好生活。然后来加拿大其实也才一个多月，然后挺开心的，觉得这儿挺好的，希望能顺利一点。然后呢，如果说移民政策有变化的话，希望能更好一点，对对，留学生更宽容一点，好好学习，考个好大学，要其他别想了。因为我现在是在上12年级，然后所以就是升大学，希望可以升到一个满意的大学。希望2024年可以更好一些，尤其是希望自己的学习可以更好，希望物价可以赶快降一下，能对我们留学生更友好一些。2024年最美好的期待，我想变得比较富有。家国无忧，与你分享精彩加拿大，欢迎关注我们，记得一键3连哦。